安排。你不是说不能答应别人的晚餐邀约吗？哦，这么听话。我，说正经的，我爸妈强烈邀请你共进晚餐，去还是不去？你爸妈每年要提出几次这样的要求啊？是谁给你这样的印象？那你更得去了。你要是不去的话，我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不去，应付不来。你看，其实我已经跟我爸妈说过了，你不会去的。我只是知会一下他们的诚意。我很矛盾啊，我恨不得立即带你去见我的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、朋友、同学，恨不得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是我包奕凡的女人。可是，条件限制，毕竟我们俩现在在一起的时间都很少，目前1分1秒我都不会让给别人，我要独占。到底谁是你的女人？谁答应让你独占了？你吗？你真是比我还疯。就你这样道行还算疯的话，那我算什么？一会儿回了酒店，要不要我封一个，让你见识见识？我今天晚上回上海，你跟你爸妈说我公司有事，我先回去了。你笑什么？有吗？我爸妈这回可能会大跌眼镜。为什么？我和他们说过了，我正在努力的追求当中，他们很惊讶，居然还有女孩子不愿意嫁给我们包家。惊讶吗？你惊讶吗？惊讶，我很惊讶。是什么样的女孩子能让我如此的心仪？我更惊讶的是什么样的女孩子能让我追得这么辛苦，但是乐此不疲？等等，你往哪里开啊？回酒店。回酒店干嘛？刚才不是说好了吗？包奕凡，你不要乱来啊！你回上海，你不要回酒店收拾行李的吗？哎呦，不是，你这脑子里到底在想什么啊？以后就麻烦你照顾我女朋友了。放心。哎，你怎么进来的？何总，你男朋友人真好，谢谢啊。客气。女朋友丢了，我想着到这儿来找找。你别在外面胡说八道啊！我在上海有个会，上午没事，我想着过来陪陪你。没吃早饭呢，想吃点什么？我第一次到这儿来，你怎么着也得尽点地主之谊，请我上去坐坐吧。正好我给你做早餐，好不好？上来。进来吧。随便参观。我平时喜欢看些书而已。好习惯。这房子不大，有情调。你要喝水吗？我不用。
我自己看看。还不错哦，家居的整体风格我喜欢，只不过是摆放的位置我不太满意。冰箱里只有水，还有面包，面包是前天的。我看到了。要不然你热个牛奶，煮点咖啡，其他的交给我。牛奶好像没有哎，咖啡，因为我只喝黑咖啡。黑咖啡可以吗？嗯，好。哦呀，你真的会做早餐啊？说什么呢？说什么呢？哼，我早就跟你讲过，我是苦出身。我爸妈狠心到我去美国上学，临上飞机之前才在我兜里头揣了1000美金，好在学费寄给我，其他完全自理，所以才练就了一身本领。可是在美国，吃牛奶面包比做饭要便宜啊。跟你略有不同，我习惯了吃香的喝辣的，纯粹的中国胃，哪受得了天天啃面包啊？只不过回国之后确实没怎么做过，手艺生疏，您将就着。你的手艺可别还不如我这个新手啊！开玩笑，为我心爱的女人做早餐，责无旁贷。好香啊！你这到底做的是什么？为了让你慢慢习惯，我做的是改良的法式吐司面包。把这面包啊放在这个掺有蔬菜丁、肉丁的鸡蛋液里头一炸就好了。这么简单？放点这个。赏个脸，偷吃一下。谢谢。怎么样？还行啊。您这话说的真没良心，怎么着也比你好啊，还行。哼。这个呢？这怎么薄一点？这又是一种做法吗？那就是摊鸡蛋。谢谢。挺讨厌啊，要不然我找他谈谈。你和他谈什么？别想歪了，不是我前男友。那谁？
忽然有个人冒出来，说他是我的父亲，应该就是他。不过我不想认。勒索？没有，他过得很好，只是因为报应，膝下无子，所以想做我的便宜爸爸。人吃饭的时候不聊不开心的事儿，真的觉得还不错啊。真的还不错。那以后我天天给你做怎么样？乖乖，安妮姐，我一会儿去客户那儿就不坐你的车了。包总，之前你们在南通见过的。包总好。再次见面很高兴。我是安迪的男朋友。你别听他瞎说，没有的事。没瞎说，现在不是，以后肯定会是。包总，大家好，我们之前见过。现在我在追求安迪，以后我们会经常见面，请多指教。魏总，包总，再次见面很高兴。我家里的事儿，多亏你了。安迪交代的事儿，我得办。刚才他说的每一句话都不是真的，是他自己开玩笑的。OK，我上班，我先走了。都是实话。拜拜。请你以后不要再瞎说了。没有一个字儿是瞎说。你干嘛掐我呀？刚才不掐你掐谁呀？你个笨蛋！不对呀，这安迪刚刚跟魏总分手，哎，他怎么这么快就跟包总在一起了？我刚开始失恋的时候，我还好一阵子缓不过来呢。安迪这也太快了吧！他跟魏总已经分手了。安迪是成年人，他做任何决定都是正常的。再说，安迪不是已经否定了小包总是她男朋友吗？我猜想，应该是在追求当中的。这不对，你得跟安迪好好说一下，进展太快对他影响不好。他万一看不清对方人品呢？安迪，不过，你见到安迪跟他好好说一下，让他自己小心点，看清对方。我也不清楚什么情况，不过我感觉安迪姐跟小包总在一起还挺开心的。那我当初不高兴啊，我当初多高兴啊！你跟安迪说啊，让他小心谨慎，小心行得万年船。万年船那倒也未必呀。你看，以安迪姐现在家里的情况，她能这么坚强已经很不容易了。身为她的朋友呢，我就希望她开心就好了。再说了，她已经跟魏总分手了，干嘛还非要陷在里面出不来啊？比起她一个人孤零零的，我更希望有个人能一直陪着她。好了，我走了。幼稚。安迪，我打死你！干嘛？放开我！我打死你这个狐狸精！放开！放开我！你是谁？我是魏国强的老婆。哎，刚刚到底什么情况？何总就那么结结实实让人抡一个大耳光子？我听说刚才那女人是魏国强的老婆。魏国强，这魏国强可不是普通人啊！哎呀，
你可算来电了。你太太来我公司打我耳光，说我是狐狸精。你处理一下。第二，不能告诉任何人我和你之间的关系。你知道这将造成什么样的伤害？第三，不要再来找我。安迪，我知道，我打你电话就是要提醒你我太太的事情。她翻我包和手机找到了你的一些资料，我又不知道她通过什么渠道就找到了你。我跟她解释过，但是呢，我又没有办法把你与我的这种关系呢，真正的跟她说清楚，所以呢，她对我的解释，她并不相信。你说等等，他打着你的名号，谁敢得罪？难道你要让我等着挨他的棍子吗？你到底想害我到什么时候？我怎么可能陷害你呢？我只是想好好的补偿你。只是最近呢，我的家里呢有些纠纷，没有想到会连累你，很抱歉。安迪，人呢过了半百以后，就会觉得其他的东西都是虚无的，唯有自己的孩子。你的事情不要成为我的烦恼，我也不希望再因为你我受到任何人的骚扰。安迪，除了你，没人会这么对我说话的。哎，老谭，听说魏国强的太太找上门来了，还打了你一巴掌。真是好事不出门啊！魏太也是气急败坏才找上你的，我帮你查了。春节刚过，魏国强就提出诉讼离婚，而他没有办法直接跟他讲你们俩的关系，所以魏太才认定你是小三儿。难怪这个魏太太会疑心这么重，直接打上门来。魏国强就是个没有担当的人，当年对我妈妈那样，现在对他太太还是这样。如果这样的话，这个女人也是挺可怜的。他打了你，你反倒同情起他来了。将心比心啊，夫妻这么多年，男人要闹离婚，女人当然受不了。如果这个女人心理素质差的话，说不定会被魏国强逼得像我妈一样发疯。所以说，女人呀，时代发展这么多年，却依然只有忍和闹两条路可以走，好像没有男人活不下去一样，真是唏嘘。所以说啊，你是个奇女子，从生活到心理从来不依赖任何人。我最欣赏的就是你这一点。别给我戴高帽子了，下次这个魏太太再来的时候，麻烦你让保安拦住一下，我不想再被打第二次了。放心吧。早，安迪，找小美啊？是找你。我有件事想麻烦你一下。我有件事情想麻烦你一下，想跟你聊聊，咱们能出去聊吗？有什么事情就在这说吧。是这样的，我听说包总这几天在上海，我想请你帮忙引荐一下，最多1个小时，哦不，半个小时就够了。你是说包一凡？你不是有他的电话吗？你可以给他打电话啊。包总名片上的电话都是秘书接听的，我这要是说谁的话，可能不太方便，所以想请你引荐一下，给他说一声，因为也是现在生意难做，竞争太激烈了。你在他那边有业务啊？包总公司，他有稳定的需求，1年细水长流下来，也有一定的量。我想在生意上再拼一把命，尽快给小美一个家，这也是她现在特别渴望的。以上海现在的房价，我的压力真挺大的，所以想请你帮个忙。